最近天气变得不稳定了，经常下雨或者是下大雨，尤其是富里乡的山区产业道路就出现了落石。几天前富里派出所员警执行巡逻勤务时，发现产业道路上出现一颗巨大落石，员警马上把车停在一旁，徒手把巨石在道路上一步步的推开，保护民众的生命财产安全。最近开始天气比较不稳定，时常下雨甚至是大雨，尤其是富里乡的山区产业道路就容易出现落石。几天前富里派出所员警执行巡路的时候，发现到产业道路上出现一颗巨大落石，员警马上将车停在一旁，徒手将巨石在道路上一步步的推离，有效保护民众生命身体以及财产的安全。哎，小心小心小心，弄了，这边应该就好了。分局长陈维文表示，近日天气比较不稳定，山区时常会有大雨发生，因为雨势瞬间大量降下，导致路基松软不稳，土石容易崩落，路树容易倒塌。呼吁民众进入山区的时候，应该要随时注意天后路况，尤其午后以及夜间的山区，特别要注意小心慢行，避免发生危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